孕妇咳嗽会不会对宝宝产生不良的影响呢？我们主要要看这个咳嗽的程度怎么样，或者一些其他的病原体感染呢。如果只是偶尔的感冒、轻微的咳嗽，对宝宝的影响并不大。但是呢，如果说有很剧烈、频繁的咳嗽，特别是在中晚期，反复的腹压增加，可能会刺激子宫，引起流产或者早产的风险。我们最好呢要到呼吸科去就诊，有没有肺部感染的可能。妈妈的咳嗽治疗好了，宝宝自然也就安全了。